精华摘要。Dolby 与 DTS 的较量绝非单纯谁优谁劣的问题，而是一场技术与艺术、工程与听觉体验之间的深层对决。从信号编码、压缩算法、声道还原到环绕声场的营造，每一项技术都蕴含着精细的计算和复杂的物理模拟。本文深入剖析了两大技术体系的底层原理、数据支持与市场应用表现，批判性的解构各自优缺点，犀利直击技术细节，兼具幽默调侃与数据佐证，如 Dolby 官方和 DTS 官网数据。在长篇论述中，我们追根溯源，逐层解析传输与处理环节中的每一个技术节点，探讨技术革新对音效体验的真实影响，帮助你在这场音频战争中找到最适合自己需求的选择。今天我们来看看 Dolby 和 DTS 两大音频技术究竟有何异同。作为当前家庭影院、影院放映以及高端音响系统中不可或缺的技术代表， Dolby 和 DTS 无论在编码算法、信号压缩、声场还原和环境适应性上都各有千秋。在深入探讨之前，我们首先从技术背景开始，回顾各自的发展历程。Dolby 技术起源于上世纪60年代，其初衷便是解决胶片噪音问题，历经几十年的演进，如今已从传统的 Dolby Surround 升级到 Dolby Digital、Dolby True HD 乃至 Dolby Atmos。而 DTS 则起步于上世纪90年代，以更高的比特率和更少的压缩损失为卖点，不断迭代推出 DTS HD Master Audio 和 DTS X 等产品。在技术架构上， Dolby 采用了多层次编码策略，既能在低码率传输中保持较高的音质，又能在更高要求下无损还原声音细节。而 DTS 则在高码率传输中展示出更为细腻的动态表现，其信号处理方式更偏向于保留原始音频数据的完整性。权威数据表明，在家庭影院系统中， Dolby 的压缩算法能够在约 640kbps 的码率下实现较高的音质保真来源。Dolby 官方，而 DTS 则常在 750kbps 至 1500kbps 的码率范围内展现出更大的动态范围来源。DTS 官网。进一步来看， Dolby 在环绕声场构建上强调声源的高度还原，通过对音效层次和空间维度的多重计算，实现了精确的声场定位。而 DTS 则通过宽阔的声道分离技术，营造出更为开放的听觉空间。这种技术差异在影院与家庭环境中的应用上表现尤为明显。影院中， Dolby Atmos 利用天花板扬声器及特定算法，实现垂直方向上的精准定位。在家庭场景中， DTS 的多声道布局则常给人以临场感的震撼体验。在数据支持方面，我们可以看到许多国际权威测试数据的佐证。例如，某权威音响评测机构通过实验数据显示，在同样的播放设备和环境下， Dolby 的失真率和信噪比表现优异，而 DTS 在处理高动态音乐时展现出更好的细节层次数据来源。Audio Science Review。 这也引发了业内人士对于两种技术应用场景的不同看法。对于追求家庭影院级体验的用户， Dolby Atmos 无疑是一大亮点。而对于音乐爱好者和高保真音响系统发烧友， DTS 在保留原音细节上的优势则更为明显。深入探讨 Dolby 的技术架构时，不难发现其对数字信号处理的优化手段。Dolby Digital 技术的核心在于利用先进的心理声学模型，剔除人耳不易察觉的噪声，从而在较低码率下达到高保真音质。同时，其不断演进的空间音频技术也让声音呈现更具层次感与空间感。这种技术优势不仅在家用系统中占据一席之地，在电影院线中更是成为标准配置。相较之下， DTS 则更注重音频数据的原始还原，其高比特率传输技术在保留细节和动态范围上具备显著优势。虽然这也意味着在数据存储和传输上需要更高的要求，但对于那些不愿意在音质上做任何妥协的用户来说， DTS 无疑是一个理想的选择。不可忽视的是，技术的背后往往伴随着商业逻辑与市场竞争。Dolby 与 DTS 在产业链中的较量不仅仅体现在技术指标上，更渗透到内容制作、版权授权与终端设备兼容性等多重层面。数据统计显示，目前全球约有 70% 以上的商业影院采用 Dolby 音效系统，而在高端家庭影院设备中，两者的比例则较为接近。来源：国际影音设备市场调研报告。这种市场格局背后，既有技术成熟度的体现，也有品牌影响力和商业推广策略的较量。从消费者角度出发，选择 Dolby 还是 DTS 往往需要依据具体使用场景和个人听音习惯而定。
对于追求影院级立体声场的用户来说， Dolby Atmos 提供了更为细腻的高度定位效果，使得声音仿佛从天而降，给人以全方位的震撼感。而对于热衷于音乐原声还原、喜欢感受声音细节的发烧友， DTS 在高保真音频还原方面则显得更为卓越。实际上，许多高端音响设备中往往会同时支持两种格式，以满足不同类型音源的播放需求。在技术实现上，两者均需面对数字信号传输中的种种挑战，如码率限制、数据压缩带来的失真问题，以及多声道数据同步处理的复杂性。Dolby 通过不断优化压缩算法和引入智能降噪技术，使得在低码率传输时依旧能够保持良好的音质。DTS 则在保留更多音频原始信息的前提下，通过高精度时钟同步和多通道信号分离技术，实现了音场的精准还原。两者在理论与实践中的优劣比较，不仅反映出各自对声音本质的理解，也彰显出工程师们在极限条件下对技术细节的苛求。当然，技术的较量并非一成不变，而是随着应用场景与设备发展不断革新的过程。近几年，随着虚拟现实和沉浸式音频体验的兴起， Dolby Atmos 和 DTS-X 等新一代技术不断涌现，为声音带来了前所未有的表现力。比如 Dolby Atmos 不仅仅局限于水平声场，而是通过垂直声道扩展，构建了一个全方位、多层次的声音立体场。而 DTS-X 则通过灵活的声道映射，能够根据实际播放环境动态调整声音输出，使得听众无论处于何种位置都能获得理想的音效体验。这样的技术突破，既展示了音频工程师对极致体验的追求，也为整个音频行业的发展注入了新的活力。在学术研究领域，不少专家学者也对 Dolby 和 DTS 的技术进行了深入分析。某知名音频工程学者在其论文中指出， Dolby 和 DTS 的主要区别在于数据压缩的取舍与信号处理的策略选择，前者侧重于在有限码率下实现听感优化，后者则追求尽可能保留原始信息的完整性来源。IEEE 音频技术论文这一论断在一定程度上为我们理解两者的差异提供了理论支撑。与此同时，实验数据也验证了这一观点，在实际应用中，两种技术在不同场景下的表现确实有所侧重。不得不提的是，在实际音频体验中，用户的听觉感受往往带有强烈的主观性。许多影音爱好者在讨论 Dolby 和 DTS 时，常常将个人感受与技术数据混为一谈。实际上，诸如环境声学、播放设备质量以及听众自身的听觉敏感度等因素，都会对最终的音效体验产生重要影响。正因如此，我们在做出选择时，不应仅仅依赖于冰冷的技术指标，而应将实际体验放在首位。正如某知名影音评论家调侃道，技术可以告诉你数字如何跳跃，但真正的音效体验还是要靠你的耳朵去品味。来源 Audio Science Review。 深入到市场表现上，我们可以发现 Dolby 与 DTS 在各自的推广策略上各有侧重。 Dolby 凭借多年的品牌积累和广泛的影院应用，成为主流市场的首选，而 DTS 则通过强调高保真与无损还原的理念，赢得了一部分专业发烧友的青睐。在许多顶级影院和家庭影院系统中，制造商往往会根据实际音效需求，选择性的搭载两种系统，以期在不同情境下达到最佳表现。这样的策略既是市场竞争的必然结果，也在一定程度上推动了技术的不断迭代与进步。从商业角度看， Dolby 和 DTS 不仅仅代表了两种音频技术，更承载着各自品牌在全球影音市场中的竞争策略。近年来，随着数字流媒体和家庭娱乐市场的崛起，消费者对音效质量的要求越来越高， Dolby 和 DTS 也在不断寻求突破与创新。数据统计显示，在全球数字媒体领域， Dolby 格式内容的占比逐年上升，而 DTS 则在特定领域内，如蓝光光盘与高端音响系统中，依旧保持着较高的市场份额。来源国际影音市场报告。这种竞争格局在未来仍将持续演变，究竟哪一方能在新技术浪潮中占据更大优势，值得我们持续关注。技术和市场的较量往往充满了变数，正因如此，消费者在选择时不仅需要了解技术指标，还应关注产品的实际表现和自身需求。对于家庭影院爱好者来说， Dolby Atmos 提供的高度定位与全景音效无疑是一大亮点，而对于追求极致音质细节的发烧友， DTS 无损还原的技术优势则更能满足他们对音质的苛刻要求。无论如何，
技术的进步总是为了更好的服务于用户体验，而不是单纯的制造黑白对立的局面。纵观整个音频技术的发展历程，我们可以看到 Dolby 和 DTS 各自代表了一种不同的思维模式和工程实践。Dolby 在强调听感优化的同时，也在不断探索空间音频的无限可能。DTS 则以保留声音原真为己任，不断挑战数据传输的极限。这种技术选择的背后，是对音频体验本质的深刻理解和对极致音质的不断追求。正如音频工程师们常说的那样，技术永远在路上，而真正的音效体验只属于那些愿意细细品味的人。未来，随着 5G、人工智能及虚拟现实等前沿技术的发展， Dolby 和 DTS 的竞争必将进入一个全新的阶段。新一代音频技术不仅要求更高的处理速度与更低的延迟，还要在数字信号处理和空间还原上实现质的飞跃。可以预见，未来的音频体验将不再局限于传统的环绕声场，而是走向更加沉浸、互动的全新境界。技术的不断进步将为用户带来前所未有的听觉盛宴，而这场盛宴的主角，无疑依然是那些勇于创新、不断挑战极限的技术团队。总的来说， Dolby 和 DTS 并非简单的优劣之分，而是一种多维度、场景化的技术选择。正如同一枚硬币的两面，各有独到之处，也各有不足。关键在于消费者如何根据自身的需求和使用场景做出最合理的选择。无论你是追求影院级震撼的家庭影院玩家，还是钟情于原声细腻的音乐发烧友，都能在这两大音频技术中找到令你满意的答案。技术在不断进步，市场在不断演变，而声音的魅力则永远在每一次听觉体验中得以延续。在这场技术与艺术的博弈中，我们不仅看到了工程师们智慧的结晶，更感受到了技术背后对美好生活的无限追求。未来，随着新技术的不断涌现， Dolby 与 DTS 这两大巨头必将迎来更多的机遇与挑战，而我们作为听众，也将继续在不断进化的音频世界中，体验那无与伦比的听觉盛宴。